苏建明。人物关系太复杂了，历史上我碰到最难演的一场戏。正副市长的儿子杨子。每一个演员打学习表演那天都会说一句话，什么时候张艺谋能找我拍戏、我学表演的那一年是99年，一晃过了20年，等于我雷佳音用20年的奋斗实现了自己的一个梦想。对的，也是对的。对，我演的这个角色，这个人物设定我很喜欢。他是一个技术科的警察，但是这个警察的身份比较复杂。父亲是副市长，我一直认为他是我的养父，而且我可能是毒贩的孩子，我是寄养在你家的。最后谜底揭开，发现并不是这样。这个人物本身一直存在的一种孤儿心态，他会有一种对这个亲密关系的反感，他从小的这种成长过程导致了这一点。你是我正刚的儿子，养子而已。你以后要再说一遍，我抽你。雷佳音这个角色，我给他起的名字叫过河之卒。这个苏建明撕开了这么大一个口子，各方势力都在极力的去把这个漏洞给他堵上。这是我们的事吗？都是好朋友，肯定互相帮忙啊。我不让你去，你非去啊。你知道这爆炸案跟他有关系没关系啊？棋子，你入了棋盘才能了解情况。你是个竹子，你在这里面看似是一个最弱小的，但是你过了河以后能够到处走，就非常厉害了。废物就是肯定有教育，让我感觉就是一孙悟空把天宫给闹了。历史上我碰到最难演的一场戏，最后发生了好多好多事情，层次啊，还有这些人物关系太复杂了。行，重拍了几次？四五次。当然是第六次。还是撕心裂肺一点，再撕心裂肺。哎呀，我觉得这个 OK 了。然后当时我对我自己还不太满意，这场戏应该想让他们看得更过瘾一点啊。开机。他对人物的那个把握，我觉得也相当准确。行，好，到此为止。因为就是演员是这样，你一路走下来，可能有一瞬间你放弃，可能以后就一泻千里。不行的时候说不放弃啊，完成它，你可能才越来越好。你真的得把自己击碎，你才能让观众有一些感同身受。可以了，是啊，你辛苦了。好，